来台湾奉献超过50年的甘神父甘慧中，传出在美国病逝，享受84岁。位在台南的伯利恒社会福利基金会接到了美国的通报，也证实了这一项消息，让各界非常不舍。甘神父晚年因为年纪大、身体虚弱、慢性病，加上脚不太方便，3年前离台返美休养，得定期回医院诊疗。没想到传来神父病逝消息。现在疫情的因素，因为他必须每个礼拜都必须去医院打针，因为也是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他会越来越衰弱。2年前，为了庆祝伯利恒早疗暨融合教育中心落成，在美国养病的甘慧中神父还特地赶回来见证心愿的完成。神父那一天显得特别高兴。你知道我这个月前有回美国，我还要来这里，他们舍不得要我出去，要回台湾，他们怕我不回去。而在前一年，神父才从当时的行政院长林权手中接过了这张等了54年才拿到的身份证，把生命中最精华岁月都留在台湾。甘慧中神父也是第一位取得台湾身份证的外籍人士。2017年那一年，甘神父也获邀在国庆日领唱国歌。当然很光荣，可是我很怕。现在紧张。甘慧中神父在1963年由马利诺外方传教会派遣来台，从美国搭船来台传教时才27岁。他从一位美籍年轻神父到离世前的满头白发，在台湾全心奉献在特殊儿童教育的领域。我想这是他一辈子的向往，他期待整个社会是一个融合的。包括我们社区的融合，包括我们教育的融合。我们期待说他下一次应该也会再回来看我们这样，可是就想到说哦，那就这样，听到这个消息真的很难过的。带着孩子们缅怀甘神父爷爷对台湾的奉献，老师吟唱的这首甘神父最爱的歌曲，也正如他一生带给台湾许多孩子的温暖光芒。You never know, dear. 民视新闻郑柏林俊明台南市报道。